记者涂莹如台北报道，君悦茶院邀请法国最年轻的甜点最佳工艺师 Christophe Renou 来台客座，现场演绎创意甜点，包括参加 MOF 比赛的其中两项甜点 Le Meringue Anonymous Citron Verde 文青凤梨乳。规定不能使用任何模型制作而成的甜点，清爽的柑橘卡布蛋糕外附以 66% 黑巧克力定型，融合苦甜味道，上方注入百香果果香，并以金箔点缀，呈现华贵的视觉感受，并细致撩动味蕾。除了即日起至11月19日可在二楼茶院下午茶享用多款甜点，也在一楼 Pagat 礼品 Shop 和黄撇琼杯 G 限定酒店独家贩售的凤梨邂逅柚子蛋糕卷。法国最年轻的甜点最佳工艺师 Christophe Renou 即日起至10月20日于君悦饭店客座，记者涂莹如社 MOF Miller Ouvrard France MOF 为法国政府所颁发的国家级奖项，得主在法国享有崇高的地位。四年一度的 MOF 评选类别包括甜点、面包、礼法、园艺、木雕、建筑、陶艺、雕塑、皮革制造、玻璃艺术等十多项大类别，近200个不同职业，每届皆由来自全国超过2000多名手工艺师彼此较劲，展现各评比项目中最高水准的技艺。法国甜点师 Christophe Renou 于自家店内所贩售的作品，君悦提供 MOF 评选过程及标准相当严谨慎重，以甜点 P 中选出16名进入决赛，每阶段竞赛主题会事先公布，并让参赛者有一年的准备期，各种漫长的过程是心力与体力的考验，各类别的冠军最后会由法国总统于总统府爱丽榭宫内亲自颁授，与法国国旗相同的蓝白红三色领围，并终身享有这项结合五感、美学、技艺与体力的头衔，是法国工艺师职业生涯中至高无上的殊荣。君悦一楼 Pagat 礼品 Shop 和黄撇琼杯 G 限定独家贩售的凤梨邂逅柚子蛋糕卷，记者涂莹如社 Christophe Renou 作品 Rural Mandarin Cappuccino 柑橘卡布卷一卷，记者涂莹如社。来自法国北部 Lille 的甜点形态，甜点名厨 Christophe Renou 将其创意发想为 Meringue Anonymous Citron Verde 文青凤梨，凤梨正藏在蛋白酥和 Chantilly 奶油中间，挖一口就可尝到内藏惊喜，记者涂莹如社。